好，大家好，咱们今天继续共同来学习欣赏林海峰《名局细节的第六盘棋，呃，第五盘棋，第五盘棋啊，嗯、呃，现在围棋呀、啊，可以说正在走一个复古，走一个复古。呃，李杰在他写的这个《开局有一套》里面。 那个书成书时间是二零一七年了，那个时候呢就已经有这样明显的兆头，就是说由于点三三的出现，嗯、呃，很多人呢越来越多开始下这种小木了，嗯，所以呢小木就开始流行。那小木流行的那些变化呀，就是说小飞挂角了，呃，尖呐、啊、飞呀、啊、加呀、啊，这些都是以前老下法都曾经出现过。 那么咱今天这盘棋呢，一九七一年的对局，林海峰执黑对秀行名人第十届的名人战，我还以为秀行就是棋圣啊，大棋圣，但是没想到他第十届的时候他还是有这个名人头衔的。他、啊、昨天呢也有一个新闻了，就是说三星杯，呃，三星杯是这个谁？ 谢尔豪赢了，嗯、呃，赢了这个深圳旭，这个的确呀、啊，也算是一个不小的震动了因为大家普遍都认为，可能，嗯、呃，现在的深圳旭有点儿比他们高出不少的意思，但实际上呢，也都是毫厘之间。最关键的是什么呢？这棋不能无理，嗯，什么是无理？我最近呢，我在低段里也下。 我在第一段里，我跟那个野狐的三四段，我就发现呢，其实你不管是野狐的三四段，还是野狐的七七段，啊，就这些，他很多时候他都是不管死活呀，他就就拼命捞，拼命捞。那你面对这种拼命捞空的时候，你不能那个太急了因为你攻得太猛的时候啊，呃，对方可能接就是跑了，所以呢。 呃，掌握火候，这个火候怎么掌握呢？我个人的观点啊，首先第一点，嗯、呃，就是说，你如果你的时间充裕啊、呃，你计算足够快啊、呃，你算得很深，那，呃，直接下照的啊、呃，就是硬吃。但是很多时候呢，效果并不好，尤其是一条龙的时候，一条龙你要想把它抓住啊，这个难度很大，很头疼。 我在昨天的时候看那个联笑解说的时候，连说联笑直播也就发现说他就是这样，这个棋，你越是想怎么样的时候，下得很累啊，这个棋拿不下来，的确是这样。所以呢，嗯，下棋的时候就是说还是要自然流畅。当对方一块孤棋的时候，也不要马上去动手要想杀，还是。 慢慢下，啊，该在别的地方捞空，该捞空捞空。当对方出现两块鼓棋的时候，这棋就好下了。好了，说了这么多的废话，咱们继续看这盘棋。这盘棋呢，象不飞，现在是几乎看不到了。它里面给了很多变化图，我不想往上摆了，因为，嗯，咱们以实用性为主，啊，结合现代的下法，结合现代下法，所以说这个变化。 呃，如果有兴趣的，那大家只能是说自己看原书了。我觉得目前为止用不上的，我就不做过多的啊。那这里有它断，像这样，黑棋爬了一个。这里为什么要爬？嗯，如果不爬是什么结果？咱们看看，如果不爬，轮到白棋下，那以后生出来手筋呢？白棋就是这个点。 他一点，这,在一这在、哦、再一扳，这就提，然后再一扳，这样就出了棋了啊、嗯。所以呢，黑棋要走，黑棋实战就是下的这一步，跟这个做了个交换，这也是迫不得已的啊。待他尖角的时候呢，走这个。 普通的下法实际上也是可行的，比方说，就是这这样跳一跳，飞一飞，嗯嗯，等他阵头的时候再来开拆，这样我觉得黑棋也是相当不错的。实战呢，他走的什么呢？实战是白棋啊，就选择了接一个，接一个呢。 黑棋也反过来接，下成这样。那这个时候黑棋也没有爬，没有没有继续长，而选择跳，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他如果选择长啊，对这个子的威胁也不大，嗯、呃，反而让对方占了好这个下面飞的好点。他长，白棋一定会飞。所以实战就变成了这样，我再来跳。 那这个时候，秀行说呢，这个棋啊，应该把这个点掉再一飞，这样比较好，嗯，这样比较好。那实战呢，他走的是这个，走这个，走这个的话，黑棋就选择继续往这角里走，嗯，继续，继续走。 下成这样以后，那么下一手棋啊，林海峰说应该是靠，靠个，当对方断的时候，这手断能不能成立，这是关键。这手棋断呢，嗯、呃，黑棋会如何反击呢？顶，再长。这样白棋是不行的是吧？所以呢，不能断，不能断，但是他可以退。退的话呢，争了一个先手。 有个先手也是不错的，白棋这样下也是可以的。那么实战，实战他没有这么下，嗯，实战走的什么呢？咱们看一看实战，实战呢，他走的是这个。 这两手棋呢，评价是并不高，因为这一侧实际上是没有什么东西。那反过来黑棋跑这边打入来了。对于这个打入呢，下成这样，下成这样以后，如果黑棋选择这个，变成这样，嗯，这个底下没有想象中的大，因为这个断呢是。 是白棋残留的手段，有这个断，所以底下并不打，那这样下不好，所以实战呢，他走的是单长。单长。如果这时候白棋选择打这个，再来贴这个，变成这样，然后黑棋可以引征。 这个结果啊，是黑棋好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底下白棋没有吃掉黑棋，以后他要吃的话，他得再花一手棋走这个。但是白黑棋可以虎这个，虎这以后呢，这个搬过和这个跳过成了间合，所以呃，这个是黑棋成功。那实战，实战呢，白棋选择是从这个方向，从这边。 贴这个，变成这样。这个时候，如果黑棋选择粘，行不行？假如选择粘，这里成了一个打劫。打劫的话呢，由于白棋。 劫财丰富，所以这个棋啊是黑棋不行。所以实战呢，他走的是实战，他走的是这个，但是这里有挖的金。但是黑棋呢，争到了个先手，争到了个先手，继续往前跳也还可以，因为。 这手棋的拐啊，相当于跟这个这手棋做了个交换。这手棋本身是有问题的，是吧？也还能下，也是番棋。嗯、下一手棋呢，黑棋走，白棋走的是这个跳。黑棋这个时候啊，补中央。 变成这样，变成这样以后呢？那这个林海峰说啊，这个棋，其实黑棋应该继续往前跳，也是可以的。那角上会有什么变化呢？就是这样。 这样呢，看似好像黑棋这个角上已经被净吃了，但是呢，这里面啊很多的筋，因为首先这个是打劫，打劫呢这里还有点，你得粘这面再走，挡住以后再再扳，那这里的味道非常的多，那这样的话呢，黑棋是完全可下的。实战呢，黑棋选择的是先手。 黑白棋来飞，这个碰是好棋，变成这样，变成这样以后呢，黑棋白棋下棋是走这个。那么这种棋也是林海峰说不是好棋、嗯，这种棋应该怎么下呢？应该就是单扳就可以，单扳到活，单扳到活以后，这棋白黑棋还是要补，他补了以后，这里搬粘又是先手，因为你不下。 这个角上啊，大体上会形成这个，以后脱先了再打吃，接住再一扳，你得提，我再一长，这里面形成一个收气吃，这个收气吃还不见能吃过白棋，所以呢，这个结果是非常损啊、呃，这个黑棋角上根本没这么大，这个是最佳的下法。让白棋是先贴，先贴就差别在哪儿？咱看一看，哎、呃，他比如这个，这都。 哎，这都是正常，但是呢，这个棋啊，黑棋就立掉了。你看，把这个立掉了，这角上就就损了大概有一目棋吧，一目半，他说啊，损失了一目半。嗯，他立到以后，胡这个，再来点。关于这种棋的点，实战呢是他挡这边，他如果不挡这边，挡这边行不行？ 这个靠一个也是好棋，再来扳，然后再炒，再来拐，下成这样，下成这样以后呢，这个黑棋再来点这边，这边由于这个以后这是先手啊，这飞也算是先手，所以呢，这么下也是可行。 至于角上，角上的黑棋啊，也没有完全死尽。那如果是黑棋再走，黑棋以后可以走这个、这个，嗯，在他挡这个时候呢，再来扑这个。那白棋提掉以后，黑棋再来挡住打劫，形成这么多变化。所以角上是还要打劫，也有打劫、嗯，他必须得再补一手棋才行，要花两手棋。 换了二七的话，这边还这还被便宜一下，所以其实没吃多少。这是可下，实战呢他就忍了，走这个，走这个呢，白棋就把这个补掉了，来穿象眼，也吃不掉它，所以就靠这个，嗯，断掉。 嗯，断掉以后这个扳，这个扳呢，这个时候如果黑棋选择粘，行不行？变成这样打劫，这个劫由于这面还有劫财，所以打劫黑棋是打不过的。那白棋肯定会就是温驰是上形成打劫。嗯，哎，这个结果是黑棋勉强，很勉强。回到实战呢，就是黑棋选择的是粘度。 下成这样，下完战以后呢，如果黑棋这时候选择冲行不行？然后再来吃，吃这个时候白棋选择脱先，把这个走掉，黑棋提，那白棋提这个，黑棋再来拐。 变成这样，这个结果呢，黑棋并不便宜。嗯、这是林海峰的解说啊，所以下到这时候，他没有去来冲这一下，他实战走的是，呃，接着往这边冲，变成这样。 这里面为什么要打？如果不下挡呢？如果是下这个压呢？下这个压呢？黑棋会马上选择打入。 还掉，这个时候形式双方还是很细微的。嗯，为什么要兼搬行吗？果选择搬。 这样的话呢，这这个黑棋就全联络了、嗯、这也不行。所以呢，实战选择尖。 这个棋，十七这手棋，如果选择这个飞行不行？担心对方有这个扭断，还有这样的想法，所以实战他是选择跳的走这个。如果这时候白棋选择搬行,行。 这样的话，白棋在下面活的还是很大，所以这个结果也是黑棋并不便宜。这里先都交换掉。了。这实战就到这儿是吧？到这儿的时候呢？ 其实就像刚才说的，这个棋就是应该搬，搬掉是好棋。而实战他走这个断不是好棋，这个结果其实并不怎么样。 所以说，这个后半盘的这个操作，感觉白棋是有问题。呃，这个结果又损了。你、啊、看这个结果。 那、啊、这首棋就是说，是评论说是找投场了，已经是觉得不行了，这个形势已经不行了。到这儿呢，这个棋就哎，就白棋就投了，秀行就输掉了这盘。中盘胜啊，聂海风中盘胜。那好吧，今天咱们这盘棋就欣赏到这里。喜欢的朋友请继续关注本频道，并点赞留言。